没视频了，拍视频去，库存都已经发完了。你看看你都咳成什么样了，还拍视频呢？身体要紧，在外边拍的视频，你别死外边了。滚你娘了个腿！你死外边，我死不了外边。不拍视频怎么办呀？没库存了，明天没法更新了都。哎，出去拍2个咱们就回来了，没多大会儿。天这么冷，你发烧又发到39度，别去了行不行？血！这小金，这怎么办呀？我都说了别出去拍视频了，你还去，唇上都咳出来血了，给你躺上去吧。别大惊小怪的，闭嘴，没事儿，这可能就是咳得太厉害了，嗓子出血而已。放屁，小吉，你赶紧看医生去吧。这嗓子出血能咳出来这么多，你说说，你再咳两下命都没了。滚！没咳死要被你咒死的。朋友们，你们说这可咋么办呀？啊，视频没了，这得拍视频去啊。可是你们说我咳出来这么多血，这有事没有？是嗓子出血还是哪儿出血啊？还是肺出血？像这种情况应该怎么办？啊，你们帮我拿主意吧。吃了好几天药了也不管用。哎，就这样吧，咱们下期再见。